的结果看呢，生长就是缓慢，因为他的体重只有28%的水平，身高是83的水平。孩子要长体重，首先粮食要吃足，所以呢，米饭、馒头这类的东西应该为主。粥和汤面都是不长体重的。现在你晚上主要以粥和汤面为主，这个可能是一个欠缺的地方。和第一是够不够，不能是假稠，汤面和粥都是假稠。第二个，消化吸收好不好？先说消化，食物它能嚼烂了吗？刚才我问你一个特别主要的问题，它的大便中有没有没消化的食物？言外之意说，它能不能将你给的食物嚼烂？如果不嚼烂，吃得多排得多就没有意义了。那如果它要嚼不烂怎么办？我们就要把食物给变碎。怎么变碎？比如说米，我拿清水泡生米，给它碾碎了，整成碎米饭。面条捞面捞出来，拿勺剁碎了，给它和上东西吃，而不是汤面。馒头发面容易可以吃，那容易消化，所以要做到消化。再一个，不能吃五谷杂粮，因为它是生长阶段，我们吃是养生阶段，它要增长，所以要它吃的这个东西，它一定不长。消化完了，吸收就是肠道的功能。有没有这种情况？吃多就排得多，如果吃多就排得多，像刚才说的，有1天2次，也有2天1次，是不是跟它进食量有关？要跟进食量有关，说明它的吸收还是有问题的。所以刚才我问你用不用消毒剂呀，就是为了肠道功能怎么样？如果肠道功能好的话，它不该肚子这么胀气，随时你给你敲肚子都是咚咚咚。所以这样的话呢，说明它可能还有刺激。这个刺激呢，一个是你们家，再一个出去玩等等，可能都要考虑。外出也不能用手口时间之类的，这都要特别注意。这是消化吸收。第三个就是运动，运动才能增加代谢，才能长体重。所以这还有我不知道运动量怎么样。不仅仅是外出时间的长短，这话你能理解我的意思吗？不是说我出去4小时5小时，是运动量。明白。对这么大的孩子来说，运动量最大的就是在软垫上蹦跳摔蹦跳，他好高兴的玩，就把运动量增加了。第4个才是有没有过敏等等的问题。你要怀疑过敏，其实现在可以查过敏，快2岁了可以准确了，但是不一定都是压在过敏源上。所以呢，咱们这4点都要分别去考虑，你才能找着体重长得慢的原因。我给你的思路你能理解了，回去寻找他喜欢吃的食物的种类、性状、味道，粮食要占1半，而且跟他咀嚼能力要相符。怎么相符？通过大便性状反馈来看，而且不能是假稠。碎度跟他咀嚼能力相符是消化，肠道改善了是吸收，运动量增大了是代谢，排除疾病，没有额外消耗，是这个逻辑。